什么是印度小叶紫檀的青灰皮？今儿又给大家准备了一件非常有代表性的标本料，咱们还是边看实物边讲解。今天的主人公就是这块料子了。这块料子是一块放性了10年以上的印度小叶紫檀的野生林的老料。这个放性大家可以理解成木材砍伐下来之后，直接暴露在空气阳光下，让它自然的去水分流失烘干。像很多这原料储存在阴凉的这库房里啊，这种严格意义上不算真正的放性。大家可以看这块料子，这个面就是咱们常说的皮沙面。总说这皮沙老料，就是经过简单的切割，没有抛光，长时间氧化，就会形成这种独特的包浆皮壳。咱们管这种包浆皮壳叫做皮沙。这个面就是咱们常说的青灰皮，看名字就知道它是发青发灰的这种氧化的状态。一会儿咱们会着重的讲啊。咱们看剩下几个面，都是前段时间新抛光出来的新切面。咱们仔细看抛光出来的这几个面，就可以判断这块料子非常好，底子非常厚，油性是非常足的，密度也是很足的。这块料子看着不大，现在有将近2斤的重量，纹理是非常紧凑的。咱们可以看它的年轮纹理是非常紧凑的，料子质地是非常细腻的。再看导管的切面，咱们看这个面吧，可以发现它的年轮纹非常细腻均匀，而且棕岩也是非常细腻的，纹理是很紧凑的这种美感。说回这个青灰皮，大家可以看这个面就是发青发灰，如果您单看这两个面的话，可能都没办法判断它到底是不是印度小叶紫檀。尤其是这个面啊，颜色不像咱们想象的氧化的这种发黑或者发红的状态，是发青发灰的状态。这个其实很多玩文玩收藏的朋友接触不到紫檀青灰皮这个点。这个青灰皮我们在挑料的时候非常重要，这种青灰皮就是紫檀长时间在充足的阳光下暴晒氧化才会形成的状态。因为阳光的暴晒或者是雨水的这种冲洗，会分解掉表皮很多的紫檀素，颜色逐渐的就会发绿发灰。出现这种颜色变化的原料基本上都有10年以上的放性过程，所以一般品质也会更高，料子也会更细腻。喜欢紫檀老物件的朋友可以多去了解一下青灰皮，对于捡漏可能会起到一些帮助啊。 OK， 就跟大家聊到这儿，关注我了解更多文化收藏知识，木易神香，拜拜。